本来是觉得今天是星期天，在家好好睡一觉的，可是葫芦图大清早7点钟就在外面睡觉的时候打呼噜吵醒我了。接下来我们打开门看一看葫芦图。我们打开门看一下葫芦，可能就睡在门口。你看葫芦图睡在门口，葫芦图，你睡觉吵着我了，你打呼噜，你不能进来。你好骚哎！因为他已经有1个星期没有洗澡，所以身上特别臭。你睡觉小声点，打呼噜吵着我了。干嘛？我还要睡觉呢。你不许进来。图图。图图，你这个赖皮狗，快起床，快出去！你身上臭乎乎的。你睡觉打呼噜，你知道吗，葫芦图？快起床，我还要睡觉。你快出去，我还想睡一会儿。现在才7点钟啊，大哥。不许进来！你身上是不是有跳蚤了，葫芦图？你不许进来哦！你不许进来！你这个不听话的狗，别打呼噜了啊！再说一下，关灯。刚刚我先出去把葫芦图教育了一顿，现在还是7点10多分，所以还要打算再睡一觉。因为上班的时候6点多就起床，这样太累了。看我的黑眼圈都出来了。好了，不跟你们多说了，我要再去睡一觉，拜拜。